硅谷的科技企业正在经历裁员，欧洲的监管政策也让不少公司感到头疼。在这个时间节点，面积只有纽约市1/7的新加坡拿下了全球顶级科技峰会的大量份额，估值过亿的 Web3 企业和全球顶尖的 AI 科学家都在把资金投向这个热带岛国。很多人以为新加坡靠的是低税率和免签政策，这是刻板印象。今天我们来看看，在逆全球化和地缘摩擦加剧的今天，新加坡究竟是如何依靠严苛且高度可预期的治理体系，把全球资金和技术吸引过来的。这并不容易。如果你在新加坡的传统咖啡店里和本地人聊天，你会发现大家最关心的通常是祖屋的申购价格、公积金的利率，或者是越来越贵的日常开销。比如一份杂菜饭又涨了5毛钱，但当你抬头看向不远处的滨海湾，那里却汇聚着全世界资金充裕的科技新贵和风险资本。这种反差反映了新加坡的生存逻辑。作为一个没有自然资源、没有广阔腹地，连淡水都要依赖进口的国家，新加坡从建国第一天起就充满了生存焦虑。在当前地缘政治摩擦加剧的大背景下，跨国企业和科技资本最害怕的，早就不是高昂的租金或人力成本，而是政策的朝令夕改和被迫站队的风险。新加坡政府明白，要维持本地的经济活力，就必须让自身具备不可替代性。承办 Switch 科技创新周或者 Token 2049这样的国际顶级科技峰会，不仅仅是为了赚取酒店和餐饮的旅游收入，这是为了把全球顶尖的头脑和资金拉到新加坡的物理空间里，让他们亲身感受到这里的制度优势。只有当这些企业把亚太总部设在这里，把研发中心搬到这里，新加坡的经济地位才能稳固。这就引出了一个核心问题：撕开低税率的标签，新加坡到底靠什么留住这些挑剔的科技企业？答案藏在细节里。在很多人的刻板印象里，科技创新似乎总是和野蛮生长、去监管化绑定在一起，好像管得越少，创新就越多。但新加坡走了一条完全相反的路，这里用严谨苛刻的治理来建立一套合规体系，核心执行者是新加坡金融管理局和经济发展局。我们以近年来争议较大、考验监管智慧的 Web3 和加密货币行业为例，当其他国家要么彻底封杀，要么完全放任不管，导致各种暴雷事件频发时，新加坡选择了发牌照，而且是门槛很高的大型支付机构牌照。为了平衡创新和风险，金管局推出了监管沙盒机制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政府给你设定一个明确的范围，在这个范围内，你可以测试最新的科技金融产品，哪怕是前所未有的商业模式，但前提是你必须在反洗钱、用户资产隔离等关键环节做到完全合规。一旦触碰红线，惩罚将是严厉甚至致命的。这种严谨治理的本质不是要把行业管死，它是为了建立信任门槛。当一家科技公司经历了漫长严苛的审查，最终拿到了新加坡的合规牌照，这相当于官方为你做了背书。对于那些资金充裕的国际顶级科技峰会主办方和参会企业来说，他们最怕的根本不是监管严，他们怕的是监管规则不透明，今天合法明天违法的朝令夕改。新加坡用白纸黑字的法律条文、清廉高效的公务员体系，给出了科技圈目前最稀缺的东西，那就是确定性。你只要按照规则行事，你的资产、数据和知识产权就是安全的。这种高度理性的制度设计，直接把那些只想搞短期投机的项目挡在了门外，最终留下来的都是愿意长期投入、有具体业务场景的头部企业。这种用严管来筛选优质资产的逻辑，是新加坡科技地位稳固的原因。基建同样关键，刚才提到的合规框架是新加坡吸引科技企业的政策基础，而它的基础设施建设则是用打造顶级科技产品的标准在执行。为什么国际顶级峰会的主办方在考察了周边国家后，最终还是会选择回到新加坡？因为这里提供的是无缝衔接的系统级体验。你可以想象一个硅谷高管来新加坡参会的路径：飞机降落樟宜机场，通过高度自动化的自助通关系统，只需要几分钟就能完成入境。走出机场，坐上车，沿着东海岸公园大道，不到20分钟就能直达市中心的滨海湾金沙会议中心。进入会场，打开手机，全程覆盖的高速 5G 网络，以及背后分布在全岛的数据中心集群，确保了任何高算力的 AI 演示都不会出现卡顿。这种顺畅的体验看起来理所当然，但背后需要的是强大的城市治理能力。从安保级别的设定、成千上万参会人流和车流的实时调度，到突发事件下的应急预案，新加坡政府把每一次承办国际峰会都当成了一次国家级的压力测试。
很多周边国家可能砸钱建得起同样豪华的酒店和展馆，但他们无法在短时间内复制这种由高效运转的公共交通、严密的治安网络、顶级的数字基础设施共同构成的系统工程。新加坡提供的从来不是一块办会的场地，它提供的是一套让全球科技精英感到安全、高效且不需要操心琐事的运行系统。当基础设施做到这种程度，它本身就成了核心竞争力，但代价同样存在。打造全球科技中心必然伴随着利益博弈和资源挤压。当大量的国际科技巨头和资金涌入，随之而来的就是成千上万拿着高薪的外籍科技人员，这就触碰到了新加坡社会敏感的神经。外来人才和本地人的就业竞争一直存在。过去几年，新加坡的房租和物价明显飙升，核心地段的公寓租金大幅上涨，本地人对生存空间的焦虑感在放大，职场上的竞争压力也在增加。面对这种日益紧绷的社会张力，新加坡政府的治理机制再次发挥了作用。他们没有选择封闭，也没有放任资本扩张而忽视本地人的诉求。新加坡人力部推出了一套精细透明的量化工具，也就是互补专才评估框架 Compass。从2023年下半年开始，科技公司想要在新加坡为外籍员工申请就业准证，不再是随便交个表格就能批，你必须通过这套严格的打分系统。你的薪水在本地同行业中够不够高？你的公司员工国籍是否足够多元化？你有没有雇佣足够比例的本地人？你申请的岗位是不是填补了新加坡紧缺的科技领域，比如 AI 算法或网络安全？所有指标全部被量化成具体的分数，达标才能放行。这套机制传递的信息很明确，新加坡欢迎全球顶尖的头脑来这里开会、创业、设立亚太总部，但前提是你必须为本地经济创造增量，你必须把前沿的技术和管理经验传授给本地年轻人，而不是仅仅来这里竞争常规岗位或者推高房价。这种政策制定既要保持对全球资本的吸引力，又要守住本地社会的心理底线，这并不容易。从滨海湾金沙里一场场光鲜亮丽的科技峰会，到祖屋楼下传统咖啡店里街坊们热议的物价和租金，新加坡的科技枢纽之路本质上是一场精密的国家级生存测试。在这个充满不确定性的世界里，严谨的治理带来了确定性，而确定性吸引了全世界的资金和人才。但显然，这种快速发展也必然带来生活成本上升和身份认同的阵痛。屏幕前的你，无论是身在新加坡，还是在其他国家关注着这里的变化，你认为新加坡这种高度依赖外来科技资本的模式，对本地人来说，究竟是红利更多，还是代价更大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的观察和看法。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启发，帮助你更好地看懂了新加坡的科技与商业逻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期继续探讨全球商业案例，不见不散。